热点资讯，实时点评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峰。美国 CNN 6月25日报道，福建舰目前可能是中国最大的舰艇，但或许不是美国海军指挥官们现在考虑的最大问题。以下是中国可以使用的4种海上力量，它们可以说对美国海军的主导地位构成更大挑战。1. 055型驱逐舰。在美日不断为台湾问题挑衅北京之际，055型二舰拉萨号首航日本海，举行第一次远海演训，不仅彻底发挥战力，也在威慑外国对台海可能的军事干预上展现出能力。中方至少有10艘055下水或在舰，5艘现役。一批次8艘055中，最后一艘咸阳号爆出了最近的照片。经过历时近2年的漆装、海试和子系统测试后，终于快要入役了。现在咸阳舰正停泊在某地港口之中，等待正式入役海军的仪式。从照片中看出，咸阳号挂上了彩旗，侧面也贴好了标语条幅。可以说，这艘大驱将在7月之前正式入役。这些排水量达 1.3 万吨的导弹驱逐舰，被许多人视为世界上最强大的水面战舰。兰德公司高级分析师蒂莫西·西斯说，这些船具有复杂的设计、隐身功能、雷达和大量导弹库存，比大多数美日韩的驱逐舰更大更强。055大驱创新性地搭载了多波段有源相控阵，在舰艇上安装了4面 S 波段大型相控阵雷达，同时也在其旁边安装了4面小型 X 波段雷达和整合的 C 波段雷达，再加上综合射频桅杆。即便是美国开工建造的阿利伯克3型驱逐舰，装备的双波段雷达也是个减配版， X 波段还整了个单面旋转的，而且甚至不能整合双波段雷达信号。055共有112个大型冷热共架垂发单元，口径达到了850毫米，是不折不扣的大口径垂发，比美国驱逐舰上普遍装备的 MK41 宽很多。这意味着055可以搭载更多不同种类的大型导弹，包括射程超过1500千米的舰载高超音速弹道导弹，达到媲美航母舰载机的打击范围，可以说是改变了现代海战的战法。美媒认为055还有一项显著的优势，得益于中国造船工业的齐全，让055的建造成本变得非常低。一艘055大驱的价格为60亿人民币，而一艘伯克3级驱逐舰的造价在130亿人民币左右。可以说055驱逐舰在性能领先的情况下，在造价上仍然处于优势地位，相对低廉的价格可以确保055被大批量建造。2. 039型潜艇。这款潜艇有 AIP 系统，意味着它们不必经常浮上水面，以获取柴油燃烧所需的空气，然后可以为电池供电。当使用电池操作时，配备 AIP 的潜艇几乎是无声的，唯一的噪音来自轴轴承、螺旋桨和船体周围的流动。可在水下发射反舰导弹，美军很难对付。039型使用的一种强有力的攻击方法，是在目标船只的船尾或后部发射尾流归巢鱼雷，然后鱼雷跟随目标船的尾随，然后在其推进和转向系统附近爆炸。由于水面舰艇通过声波探测潜艇和鱼雷，因此尾流制导鱼雷特别难以防御。据美国国防部2021年向国会提交的中国军力报告，北京打造了17艘 39AB 潜艇，并打算在接下来3年将总数增为25艘。中国在潜艇领域不断进步的同时，美国海军的反潜能力却遇到麻烦。海军作战部长吉尔代上月告诉国会，海军希望报废9艘滨海战斗舰，其中一些是最新舰艇，因为他们的反潜系统技术上不可行。3. 商船渡船。当想到致命的海军战力时，商用渡轮可能不会率先浮现脑海。解放军攻台很可能需要运送成千上万部队，而有些分析家说将会需要超过100万大军。美国政府报告认为，解放军舰队不足以胜任该任务。然而，中方有为数庞大的民用渡轮，能迅速改装以供军用。例如，中国远洋运输集团的滚装式货轮棒槌岛号2020年8月就参加了解放军2期军事演习。美国海军前舰前指挥官、现任新美国安全中心研究员苏加特先前说，黄海和南海的民间渡轮公司已经纳编解放军辅助单位。他估计
动用民船将让中方有额外的110万吨排水量运载力，是解放军所有两栖攻击舰加起来的3倍多。他指出，要是中方动用香港滚装式货轮，还能再增加37万吨。4. 海上民兵。渡船并非美国军事人员唯一关注的，他们还指中国已建立一支由100多艘商业捕鱼船只组成的海上民兵队伍。舒斯特称，海上民兵的船上有自动武器，船体经过加固，最高速度比世界上 90% 的渔船都快。中国拥有世界最大的捕鱼船队，有大量储备可供调用。中国已推出3艘航母，其中2艘已全面投入使用。而在此期间，美国海军的1艘新航母却不能全面投入使用。中国海军第2波造舰浪潮的核心将围绕着航空母舰、大型驱逐舰和远洋护卫舰等远洋舰艇的发展和建设进行。鉴于以美国为首的印太联盟对我国的威胁方向是南海和东海方向，黄海、渤海东北方面的日本海其次。南海舰队配置2支航母战斗群轮换，用于在中国南海岛礁附近乃至印度洋、南太平洋开展军事行动。东海舰队和北海舰队配置3至4支航母战斗群，用于穿越岛链绕日航行，可以说将是中国海军未来10年发展建设的最基本诉求。而从目前来看，第2波造舰浪潮中，围绕着航母舰队配属驱逐舰和导弹护卫舰的建造准备工作已经开始。前菜包括至少12艘 052D 改型驱逐舰和20艘 054A 型导弹护卫舰，这2型战舰都是第1波造舰浪潮中的老朋友了。真正的重量级大餐是目前已经下达订单但还未开工的5艘075两栖攻击舰，以及004航母及其后续舰和055万吨大驱第2批次。曾承建山东舰、改装辽宁舰的大连造船厂，在完成山东舰的维护工作后，预计很快也将搬迁到广袤的太平湾，以进一步增强船厂规模，加强造船产能。2019至2021年初，一口气接连建造下水3艘075两栖攻击舰的沪东造船厂，也已在去年启动搬迁，前往长兴岛大展宏图。换言之，在第2波造舰浪潮中，我们很有可能看到004、005乃至006多艘超级航母同时处于建造状态的盛况。而且075两栖攻击舰第2批次至今未有开工消息，其背后或许有玄机在内。早在2015年，负责歼20开发的成飞就已经空军研究所达成短垂项目的合作研究协议。前不久，山东舰也被爆出正在测试舰载无人机。以歼20战机10年的研发周期来看，国产垂直起降战机预计最快2025年就能亮相。再加上国内蓬勃发展的军用无人机，迟迟未能开工的第2批次075很有可能在进行设计上的大幅度改动，并最终以类似美国海军闪电航母美国级的样式，或者传闻中的076无人机母舰开工建造下水。此外，055万吨大驱2批次迟迟没有消息，很大程度上也与055万吨大驱将要采取的大量新技术有关。目前中美导弹驱逐舰的技术性能其实已经基本拉平，055甚至凭借着大口径垂发和双波段雷达，在实战性能方面要更胜一筹。但是相比美国导弹驱逐舰发展的停滞，中国最近几年在导弹驱逐舰的设计5倍船电动力领域皆有巨大突破。055第2批次完全有望集电磁炮、激光武器、综合电力系统、下一代反隐身相控阵雷达等诸多先进技术于一身，并拥有更加出色的隐身舰体设计，实现对美国宙斯盾舰的全面超越。再加上004航母和后续舰，以及可能具有无人机和垂直起降战机搭载能力的075，中国海军的第2波造舰浪潮未来可期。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你有一些独到的见解，欢迎在下方给我们留言。祝大家工作生活愉快，我们下次再会。